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慢生活后院种植。我的频道和大家分享最真实、最简便实用的小家庭种菜技巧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请点赞、订阅和转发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这样您就不会错过更新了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每到深秋季节，四处飘散的落叶收集起来回收利用，做堆肥是创造营养丰富黑土的绝佳选择。这种黑土形成的基本做法是把树叶堆成堆，保持堆肥材料的湿度，翻动堆肥以增加空气循环，并且混合材料。今天我想做一个试验，尝试一种新的堆肥方法。这支影片我会分成几个部分：第一，这样做堆肥的原因；第二，具体怎样操作；第三，这样做的好处以及坏处。每年我都是采用最懒人的方法，直接把落叶翻进菜床的土里，让它们自然溶解。今年我想用现有的材料做一个小型开放式有氧堆肥的试验，大家可以和我一起做，或者我们一起来做一个记录，看看这个方法是否可行，需要多长时间，这些我都会做一个真实的记录，以备以后作为我们的参考。首先我们来谈一谈我这样做的原因。开放式的有氧堆肥是把树叶和厨余掺在一起发酵，把大量落叶堆在一起，占用的时间和空间在一般我们小家庭有限的空间里面很难做到。于是我有了这个想法，想采用最小的空间、最省力的方法来做一个小型的开放式有氧堆肥的试验。现在我们来实践操作。首先我们需要收集树叶，如果自家有树叶，当然最为方便。如果邻居家收集的落叶放在垃圾袋里，您也可以在征求同意后拿回家堆肥。一般来说，有条件的家庭会使用一个铁网，直接圈一个角落来做树叶堆肥，但我们小家庭的空间有限，就不适用了。我用现有的在地里的番茄支架来做一个基本的构架。最初产生这个想法的原因是番茄支架占地空间小，方便可移动，材料便宜且不难购买。然后我们需要用到的是养鸡网和钳子，用剪切型的钳子剪养鸡网，用夹钮型的钳子帮助固定铁丝。把养鸡网展开，围绕着支架一圈，剪下合适的尺寸，然后用扎带固定。一定注意养鸡网的切口，容易割伤，所以在处理的时候尽量把切口裹在里层。上方还需要一圈养鸡网才能够完全包裹支架，用同样的方式固定。现在就形成了一个通气透气的容器了。我们使用的是落叶，风一吹就会散。我们接下来需要做一个盖子。我用家里2个从1元店买来的烤箱架来做盖子，容易安装，并且没有尖锐的切口，避免割伤。把2个烤架交叉，在一方固定，就形成了一个可以方便打开，并且通风透气的盖子了，可以方便随时添加堆肥用的厨余、树叶等等。做好容器就开始添加树叶以及厨余等堆肥材料了。有条件的小伙伴可用家里的剪草机把树叶平铺在草地上剪碎，或者用打边机把落叶放在桶里直接打碎，就可以直接撒在土里使用了。今天我使用整片的树叶，并没有进行任何处理，就是希望看看这样做是否可以自然溶解，且需要多长时间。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做起来。这些剪下来的最后一刀韭菜吃不了，而且也老了，口感不好，干脆不要浪费，直接堆进堆肥里。一层树叶，一层厨余。注意，使用素厨余，瓜果皮、蔬菜余料，不放任何肉类、奶制品，以免形成难闻的味道。也可以放一些撕碎的棕色纸壳，这些纸壳没有着色印刷的油墨，或者装鸡蛋的纸壳，这些都是棕色材料。
我的这个桶里是去年用旧土在桶里堆肥的产物，里面放了所有堆肥用的材料，包括树叶。大家可以看到桶里所有的果皮、厨余全部变成了黑土，唯独蛋壳完全没有变化，可见蛋壳需要更长的时间来溶解。如果想要通过蛋壳给植物补充钙质，从做蛋壳堆肥，直到蛋壳被完全发酵溶解，再到被植物吸收，可见需要多少时间。所以今天我就直接把它放进去进行2次堆肥。总的遵循一个大概的原则，绿色材料和棕色材料的体积比率是3:1。总的来说，一层棕色材料包括如干树叶、纸壳、鸡蛋壳等等；一层绿色材料包括厨余、鸡蛋壳、果皮等等。反复按照这样的顺序就可以了。要让绿色材料和棕色材料交替堆叠，才能使2种材料充分接触，并且加速分解。加入所有材料以后，往下压一压，使材料接触更紧密。最后盖好盖子，防止落叶四处乱飘。可以用绳子固定一下。在给菜地浇水的时候，或者下雨，自然也就给堆肥增加了湿度。现在我来总结一下这么做设想的好处。第一，省钱省空间，并且支架方便移动。如果效果好，可以在每个菜床设立一个，从下方孔洞直接掏出黑土，就地使用。第二，省去翻动和管理的时间，尽量模拟自然条件发酵，几乎不用人工干预管理。缺点：实验性尝试，不知道是否能成功，也许只是异想天开。第二，自然发酵和溶解时间会很长，这是模拟开放式和通气式堆肥的相结合的方式，理论上需要6个月的时间，但是在这里没有实践证明，没有确切的答案。谢谢大家耐心的收看，我会在今后的节目中持续更新堆肥的发酵过程和发展情况，希望我这个异想天开的方法能够成功，请朋友们和我做一个记录见证，期待一下它的效果吧。您有什么样的建议？您是否做过一些新的堆肥尝试呢？欢迎在下面留言区留言，和我们一起分享一些新的堆肥方法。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，谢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